我婆婆是个金牌月嫂，带娃简单粗暴却非常有效。生完娃后纠结纯母乳还是混合喂养，总觉得纯母乳才是对宝宝最好的，结果没几天就被熬夜熬垮了，整个人蔫蔫的。我说妈，我快撑不下去了。纯母乳晚上总起夜，宝宝也睡不踏实，我连闭眼的时间都没有。婆婆说撑不下去了就别硬撑，混合喂养也没事的，能让你休息好，宝宝也能睡整觉，才是真的好。我说喝混合喂养是不是会让宝宝不认母乳啊？万一喂不好，那伤宝宝的肠胃怎么办？她说你就把心放肚子里吧，按我说的流程来。白天喂母乳，补充2次奶粉，最后一顿奶喂奶粉，奶粉抗饿，就卡在晚上12点左右喂，宝宝能一口气睡5-6个小时，你也能跟着歇，全家都不用熬大夜。早上第一顿也喂奶粉，间隔5小时，宝宝吃得更饱，也不耽误白天吃母乳。我说那泡奶消毒奶瓶怎么办？晚上本来就很累了，折腾半天更难受了。她说都什么年代了，要科学喂养。一消毒柜买大不买小，宝宝长得快，奶瓶奶嘴玩具越来越多，小的根本装不下，还得分批消毒，纯浪费时间。我选的小白熊消毒柜，25升大空间，洗完直接扣进去，上面2层置物架，下层沥水篮，一次全搞定。星钻灯珠，消毒力度是普通的12倍，烘干20分钟就干透，6个模式全是中文，我一把年纪都能看懂，你用着更省心。还有夜间模式，运行起来轻得很，一点不吵你和宝宝睡觉。我说那断奶怎么办？我怕突然断了又胀奶，然后宝宝也不适应。她说断奶哪用得着硬扛？晚上11点用吸奶器吸一次，放冰箱，第2天给宝宝喝，然后慢慢拉长吸奶时间，从3小时一次到4小时、5小时。现在我让你练到6小时一次，等你身体适应了，自然就不用起夜吸奶了，断奶也轻松，一点罪都不用受。我说妈，还是你有经验。跟着你混合喂养，我现在晚上能从11点多睡到早上6点，至少睡6到7小时，整个人状态都回来了。她说带娃不用那么矫情，核心就一个，妈妈先休息好才能带好娃。你开心了，家庭氛围才好，这才是给宝宝最好的爱。